哎，师傅，空调给我装卧室就好了。你这个没有支架啊，我们装的话收支架费用的。哎，那支架多少钱啊？铁的是80，不锈钢耐用一点就是160。啊，这么贵啊！我就1楼而已，那把外机给我装地上嘛。哪有外机装在地上的呀？不安全，你容易绊倒别人，而且万一有人偷你铜管呢？哎，那没关系的，这什么年代，谁还偷这个东西啊？那邻居，你装吧，你装吧。好吧，我已经提醒你了哈，那我按照你的意思装地上了。好，你装上吧，装上吧。哎，师傅，你还是过来帮我装下支架吧，物业不让我外机放地上啊。过去可以啊，但是要收移机费200块钱。哎，行吧，行吧，你今天能不能过来啊？哎，今天没空，明天吧啊。啊，好的。师傅，你还是不用过来了，我外机被偷了。点个赞呗，师傅。